作用虽然有这些，但是相对来讲，它的在临床上产生的药效其实是很广的，好，包括血糖、血脂的一个作用哈，能量的调节，好，那再就是它的什么呢？药价比较低，好，比较低，好，所以这个药物呢是我们在治疗糖尿病的第一线的用药，第一线的用药，除非有些病人不能使用，否则大部分来讲的话，我们都会用它当为第一线的选择，哈，第一次优先选择哈。再是呢什么呢？这个 sulfonylurea。这 sulfonylurea 这类药要记得，临床上用的是什么？用的是第二代的。第一代的话，我们目前不用的原因是因为它的降血糖的效果太强了，反而会容易产生什么低血糖的危险性。所以如果你看到第一代的，比如说这个第一代，大部分都是在什么实验室才会看得到。好，所以这个一般我们用的是第二代的。那所以请各位要把这个名字要把它记起来，好，把它记起来哈。那再来呢，要知道它的作用机转，好，是抑制什么呢？是抑制所谓的这个所谓的 ATP sensitive 的 potassium channel 有关系，好，造成胰岛素的释放。所以它enhance insulin释放，你要记得它容易造成什么 hypoglycemia。好，那同样的作用机转的还有一个什么呢 ？megranide 哈 ，megranide 这类药物有所谓的 granide 哈 ，netagranide 哈，它的结构就跟上面的这个 sulfonylurea 结构不一样。好，那它也是去作用在哪里呢？作用在这个 SUR， 好，但是它combine在什么 SUR 的什么 B site。好 B side 好，所以它对这个 calcium channel 的这个所谓的调节、开启的调节的影响比较没有那么的大。那因此呢，哈，它还是毕竟会造成阴血源释放，所以要记得它会产生什么 hypoglycemia。所以我们在讲到说，在学这一章的时候，你要记得哪些药物它会去 enhance 阴血源的释放，所以它的副作用就会跟什么阴血源一样，容易造成什么低血糖。所以这个 SU 我们刚刚提过嘛，它在我们的这个 HbA1c 调降的一个能力，它是什么？是第二名，对不对哈？第二名跟 metformin 是一样的，可是我们会优先考虑使用 metformin， 因为相对来讲它还是怎样比较安全，比较有效啦哈，比较安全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哈，所以这个地方要记得它是控制什么呢？控制餐后血糖。好，所以第二个我们要知道是哪些药它是控制什么？餐后高血糖。好，那你要注意，第一个是什么呢？哪些会刺激胰岛素的释放，会造成低血糖，比较危险的。第二个就是什么呢？哪些是用来控制餐后高血糖的哈？那包括什么呢？包括我们的阿法国和 Pledis 抑制剂，它是将双糖分解成单糖。好，那所以它会延缓什么呢？这个抑制剂会延缓小肠对葡萄糖吸收的一个作用，所以它是用来控制什么？餐后高血糖。好，餐后高血糖。那记得哦，我们的这个阿法国和 Pledis 会让我们的这个葡萄糖吸收会分布到什么呢？整个肠道吸收会比较均匀，对不对哈？包括的是二指肠、通常和回肠，不是只有集中在前段十二指肠这个地方，所以这个是很有意义的，因为它间接的会怎么样？会在我们的小肠的后段会造成什么 GLP-1 的释放，好，对不对？所以这是它的一个优点，但是它是间接的作用，它不是直接的效果。直接效果它是抑制什么？抑制这个酵素，好，抑制这个酵素要记得哈。好，那它容易产生的是什么？肠胃道的副作用。肠胃道副作用要记起来，好，你可以把它画起来。它会造成什么呢？就是会造成胀气，好，所以它就容易有所谓的放屁的几率会比较高，造成什么呢 ？diarrhea， 好，拉肚子的几率会比较高，好，所以这个药物呢，我们的投药是什么呢？是所谓的什么？随着我们吃饭的量，哈，来调整给药的剂量的，哈，来调整给药剂，它没有一个固定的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后面这个地方我们有一个药物呢，我们临床上是不用，就是我们台湾是不用的。这所谓的什么胆酸的结合剂，胆酸结合剂就是把我们体内的胆酸的量子把它抓起来，结合起来，哈，抓起来。那这个胆酸结合剂呢，一般我是把它归在什么呢？降血脂药物，好，降血脂的药物哈。但是我们给了这个胆酸结合剂之后，你可以发现呢，它不但是可以怎样呢？降低 LDL， 然后甚至它可能还会影响到什么呢？肝糖的那个糖新生的一个作用，就是也会增加 incretin 的量。好，当然它都打一个问号，就代表什么？代表还在评估，好，还在评估。所以这个药物其实我们是把它当为所谓的降血脂药物，哈，比较少把它当为所谓的糖尿病的治疗。好，至少我们台湾来讲，好，不把它归在所谓的糖尿病的治疗，哈，比较少用，然后一般都是用来降血脂，哈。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不讲，哈，不介绍，哈。那另外呢，我们看一下刚刚提到的哈 DPP-4 的抑制剂，后面字尾是 gliptin 的哈，都是属于 DPP-4 的抑制剂哈。那我们上次提过了哈，它主要是增加什么？增加我们的这个 incretin 的作用，好 incretin 的效果哈。那如何去影响到 incretin？ 就是去避免这个前面那两个氨基酸被切断了哈。那要知道它的作用是跟葡萄糖依存性。好，葡萄糖依存性。当我们的血糖已经降到70 mg/dl 的时候，它的作用
虽然还存在，但是它不会让胰岛素持续增加，不会让肝糖去抑制哈，不会抑制肝糖哈，所以它是有葡萄糖依存性的哈，所以这个药物是非常安全，好，非常安全的哈。那跟这个 DP4 抑制剂有关系的是什么？就 GLP-1， 好 ，GLP-1 的类似物，好 ，GLP-1 类似物。那第一个产生的是什么？一个 Exenatide 这个药物，好，它一个 Exenatide它是从什么？从那个 Gila Monster 的口水，所以这个口水很好用的里面的蛋白萃取出来的哈。它那个Gila Monster 的这个唾液蛋白质有53%的氨基酸的序列是跟我们一样的。好，但是它第二个氨基酸不一样，所以它就可以避免受到 DP4 的这个影响哈。所以我们把它纯化之后，就变成什么？变成我们现在临床上的一个用药。好，但是这个药是非常重要的。那优点在于什么呢？哈，优点最主要是它可以降低什么？降体重，好，控制体重。那控制什么呢？饭后高血糖的现象哈。那我们先看一下。上面这个药物呢，这个 dopamine 2的 agonist， 好，目前我们也是不用了哈，在临床上我们不把它当为所谓的糖尿病的治疗，哈，因为它毕竟它会造成一些所谓的像一些所谓的内分泌系统的一个异常，好，那所以它可以增加胰岛素敏感性，可是有其他更好的药物哈，所以其实我们这个药物我们比较少应用在糖尿病的治疗哈。好，那是这里呢所谓的 Emery 的类似物 ，Emery 也是从什么肠道分泌出来的。好，那目前来讲的话，我们在台湾也比较少用这个药物，好，所以我们就不介绍，好就不介绍哈。那记得我们刚刚提到的 GLP-1 的话是降低什么空腹高血糖哈。那再来呢，只会造成体重下降的，好，这是我们第三个要知道的重点了哈。我们刚刚提到哪些会刺激因血元释放，哪些会造成所谓的那个。这个所谓的控制餐后高血糖，对不对？那再就是你要知道哪些会影响到体重，好，影响体重。那像我们的 SGLT2 的抑制力，它会降体重，跟什么？跟我们的这个 GLP-1 的类似物，还有所谓 metformin 一样，都会有所谓的什么体重调降的一个作用，和体重调降。所以像第二型糖尿病的病人，他会怎么样？就是比较基本上来讲，肥胖的几率比较高嘛。肥胖几率高，它就会产生胰岛素抗性。好，所以呢，我们就会使用这些所谓的体重调降的药物。好，它可以去控制什么？控制体重，减少这个胰岛素抗性的现象。好，所以这个是一个优点哈，这个要记起来。比如说我们有一个题目说，对一个什么肥胖的病人，好，那他以下选择哪一个药物，对他是比较好？比如说他肝肾功能正常，要选择哪一个药物会比较好？那当然我们要考虑到他的肥胖，有这个药物是会影响到他的体重，好，这个部分。好，那我们来接下来呢，再来就是什么？就是胰岛素啦，哈，这个我们在上次也有花了一些时间在讲，哈，所以这个部分呢，你自己回去再看，哈。好，那最后呢，我们看一下呢，这个我们在给药的时候，好，我们怎么样去选择我们这些临床上的这些降血糖的用药呢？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图是非常重要的哈，这个图。那我们看一下呢，这个图呢告诉我们什么呢？第一线我们会使用的是什么？是 metformin。好，如果说这个病人他是没有什么的，没有其他的禁忌症的时候，好，比如说什么心衰竭啦、肝肾功能不好的这个些禁忌症，那我们会用的是什么 metformin？ 好，那怎么去看呢？这个表呢，哈，我们看一下呢，我们看到它的 efficacy， 它是最好的，好，比较高，不是最好，是比较高。efficacy 指的是什么呢？它的降血糖作用。我们刚刚提到它降 HbA1c 的作用是什么？是第2名嘛，对不对？第2名的有什么 metformin 和 SU 嘛，对不对？所以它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再来它不会产生 hypo 是什么 ？hypoglycemia 不会产生低血糖，好的危险性是比较低的。另外呢，它可以怎么样控制体重？好，控制体重，体重会下降。好，所以其实我们在学糖尿病的时候，重点就是在这几个表，它这个几个图，好，这些药物哈。那在它的副作用是什么呢？好，副作用就是会产生什么乳酸堆积嘛，对，造成乳酸中毒的现象。那我要记得哦 metformin 为什么会造成所谓的乳酸堆积的原因有什么？好，那个图要记起来。那再就是呢，好，会造成肠胃道的不适啊，好，这个我们还是可以忍受的哈，但是这个乳酸堆积的部分我们要注意。那另外就是它的什么药价比较低，好，所以我们把它当为第一线用药。所以你在看这个图的时候，要知道这些药物它的特色，好，要知道它这几个特点，这5个特点。好，这个要把它记得哈。那我们如果使用 metformin 效果不好，比如说你3个月之后再评估它的 HbA1c 效果不好的时候，还是比如说在高达9%，那这个时候代表什么 ？metformin 的药效可能没有办法完全的去 cover 高血糖的一个作用。那这个时候你要怎么样呢？要合并用药。所以我们本来是 monotherapy， 之后呢就变成了什么？变成所谓的 dual therapy， 好，合并用药。先2个药物的合并。
所以这个图怎么看呢？我们看到都是 metformin， 都是以 metformin 为主，再加上什么呢？加上第二个药物，比如说加上什么呢 ？SU sulfonylurea。那你看这个图 ，SU 的话呢，它的 efficacy 也很好，对不对？我们刚刚提到的是第2名哈，但是它会产生什么呢？低血糖危险性。好，低血糖危险性。那这个低血糖危险性跟什么一样呢？哈，就类似什么？类似我们旁边这里最右边有一个什么 insulin。好，你可以看到它产生所谓的低血糖的危险性相对也是很高。然后其他的药物来讲，看包括什么 GLP-1 的类似物、SGLT2 的抑制剂，都是什么？都是相对都比较低的。好，所以这两个药物 SU 和这个insulin，好，它因为会刺激胰岛素的释放，所以比较容易产生什么低血糖的危险性。好，这个要记得。那胰岛素增加代表什么呢？代表体重增加的几率就会比较高。好，都会比较高哈，所以可以把它圈起来。那我们看到其中呢，就有一个叫 Salidindione TED 的药物的话，目前我们有讲了所谓的 rosiglitazone 和这个 paliglitazone 嘛，对不对哈？那这个 TED 这个药的话，造成什么呢？体重也会增加。为什么会增加？因为它会造成水肿，好 ，AD 嘛，会造成水肿。所以呢，哈，你可以看到它的 side effect 跟所谓的水肿有关系。因此，我们看到 HF 就是哈菲鲁的病人，你会发现给这个药物的时候，因为水肿会增加嘛，哈，水肿的程度会增加，所以比如说造成什么？肺积水的几率会比较高，好，会比较高哈，所以 HF 的病人就不建议使用这个药物，好，那所以我们在上提到了 rosiglitazone 哈，有这样的副作用的几率会比较高，所以目前我们用的是什么 paliglitazone， 那 paliglitazone 还去活化什么呢？p-pap alpha 以及 p-pap gamma， 对不对？好，所以它活化 p-pap alpha 它可以怎样降血脂，好，降血脂，好，这是我们在上次提到。那另外它会产生什么呢？产生骨折。好，骨折的几率会比较高。好，那骨折为什么会造成骨折呢？哈，可能是因为这个水肿影响到水分的排泄、电解质的平衡，所以它会造成所谓的什么骨折？好，骨折的几率比较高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那讲到这个水肿跟水分调节有关系，我们看到这个 SGLT2， 好，那它会造成什么呢 ？dehydration 就会造成什么脱水。好，脱水，因为它有什么利尿的作用嘛，对不对？哈，利尿效果，所以它会有脱水的一个现象。那它有所谓的 GU 的话是代表什么呢？就是所谓的什么生殖泌尿系统的感染，好，会有生殖泌尿系统的感染，好，所以这个药物它有利尿的作用，但是要记得我们不把它当为利尿剂，好，不把它当为利尿剂来使用哈。好，那相对来讲的话呢，哈，我们所介绍这些新药 DPP-4 的抑制剂，好，那它的药价都是比较高的哈，这3个药物的药价比较高，所以原则上我们都是当为比较后线的用药，好，比较后线的用药。当然你可以优先使用啦哈，但是你要怎么样？要自费，好，要自费的哈，要不这个都是你健保的话，如果你要用健保给付的话，都是要后线才能够使用的哈。那对于体重的影响的部分，哈，所以你要知道我们的 TED 体重增加的原因是什么，哈，跟我们的这个 SU 跟我们的这个什么因血是不一样的意义，哈，不一样的意义哈。那再来呢，我们看到我们用了2个药 combine， 好，2个药 combine 之后，好，要记得哈，这2个药 combine 的话，原则上我们都是用什么作用机转不同的，和作用机转不同的，你不可以把因血再加上 SU。好，不可以哦，哈，这个是没有意义的，哈，因为它们2个作用机转是一样，那低血糖的危险性会更加，哈，所以原则上它的作用机转都是不一样的，哈，不一样。那像比如说 metformin 和 TED， 它都是所谓的insulin的增敏剂嘛，对不对？我们在上次提它是胰岛素的增敏剂，可是呢 metformin 它主要是作用在什么肝脏，那 TED 主要是作用在什么脂肪细胞和骨骼肌，好，所以它的作用的位置是不一样的，哈，不一样的哈。那胰的影响是什么呢？肝糖的新生的速度，那胰的影响的是什么？葡萄糖的吸入的作用，哈，所以是不一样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效果不好的话，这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呢？用3个药的combine，好，3个药的combine，还是一样 metformin 和 SU， 比如说这个地方再加上什么？加上 TED 或者是什么 DPP-4 等等，好 DPP-4，那因血排在最后，好，因血排在最后，哈。好，那假设呢，我们3个药combine效果还是不好的话呢，最后只能怎样呢？就是用什么？用注射的。好，注射的话，注射就是给什么呢？就是给这个因血，好，给因血。那还有一个是什么呢？哈，或者是什么 GLP-1， 好 GLP-1 的刺激剂哈。那这个 GLP-1 的刺激剂要记得，RA 就是 receptor agonist， 就是 GLP-1 的类似物了哈。那这个 GLP-1 的话，只能够怎么样？注射给药，对不对哈？我们有提到嘛，因为它是属于氨基酸组成的一个生态，所以它只能注射给药，所以它其实它的原理，注射的原理其实跟因血也是类似的，好，因血也是这个氨基酸所组成的，所以原则上来讲，这2个药都是什么注射，皮下注射，好，皮下注射来投药哈。那像我们目前来讲，这个一个 Nalatam， 我们在上次提到说它的
作用可以维持10个小时嘛，所以一天给药2次，哈，一天给药2次，哈，好。那我们看一下呢，那我们刚刚提到说，你用这个所谓的 monotherapy 的时候，好，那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会优先用的是 metformin。可是如果病人他有所谓什么肝功能异常、肾功能异常的话，心衰竭病人，这时候我们就第一线就不会考虑使用 metformin， 好，可能就是用什么 SU， 好，或者是其他的 TED， 好，所以它不是一定就是你一定要用 metformin 的，要看病人情况，好，病人情况。那如果正常的话，我们是用什么 metformin， 好 metformin， 好，那所以呢，你可以看到说，当病人对这个 metformin， 好，他可能是 intolerance， 就是比如说他的药之前已经使用的药效不好，哈，或者有其他禁忌的时候，那你就可以用其他的药物来单独使用，也可以，哈，比如说用 SU 啊、TED 啊、DV4 的抑制剂也可以，好，但是我们刚刚提到你这个药价比较高的，你如果要第一线使用就要怎么样？要自费，哈，要自费，哈，这个药价1颗要60几块了，哈，60几块。好，那我们看一下，所以当你dual therapy。什么时候要 dual therapy 呢？就是我们刚刚提到，你 metformin 连续治疗3个月之后，我们抽血去看 HbA1c 的改变。它如果是大于9，当然就怎么样，就代表它没有办法有效控制血糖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你就要用什么 dual therapy。那双重给药之后，如果效果再不好，比如说我们的 HbA1c 好，如果是大于10以上，好，甚至大于12的。好，那你可能就要怎么样三个药给药，或者是什么？接下来就要怎么样？要注射给药。所以我们就是看什么？看这个 HbA1c 的表现，好表现哈。那原则上我们的 HbA1c 都是在糖尿病病人，我们的要求要怎么样？要小于7，好，要小于7，哈，正常是6.5嘛。那我们要求是小于7，哈。最后呢，我们看到这个表，这个表是非常重要的哈。这个表呢是在跟我们提到什么呢？哈，就是我们糖尿病的治疗的药物。好，那我们有一个整理，好，有一个整理啦，哈。那这个整理的话呢，我们要怎么样去看呢？其实跟前面那几个表所列的意思是相同的。好，这上面的话是药物的名称，啊，药物的这个名称啦，哈。那我们的左手边这些栏是它的药效，还有它可能产生的副作用。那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是 metformin， 好 metformin 的哈。那我们看到绿色的部分就是它的优点，红色的部分就是它应该要注意的地方。好，那比如说它会造成什么体重减轻？那造成体重减轻的有哪些？好，有哪些？好，那就要记得。好，包括什么 GLP-1， 好，包括 SGLT2。为什么它造成体重减轻？因为它排糖嘛，对不对？好，把糖分排出去。那一克的糖是4大卡嘛，对不对？好，它会最高它可以排除1天70克的糖，所以就可以消耗280大卡。好，所以它可以怎样造成体重减轻的作用？哈，好，所以哪些东西会造成体重减轻？那这个 Premier 你可以不用看，它是 Emery 的类似物，好 Emery 的类似物哈。好，那像这个 BCR、QR 这个的话，你也可以不用看，好，也可以不用看，哈，这是多帕明2的作用剂。好，那这个所谓的 Cosiva 这个哈，它是属于胆酸的结合剂，好，你可以把它打叉，好，把它打叉哈。那也就是说，这些药物虽然都可以用来降血糖。可是目前我们刚刚提到的这3个药物，啊，因为我们临床上没有在用，不是没有在用，是没有把它当为血糖的调降的这个 indication 啊，哈，所以我们就可以先不用去看哈。好，那我们看一下呢，至于这个 renal， 好，我们刚刚提到嘛，它有一些禁忌，好，这肾衰竭病人不建议使用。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好，再来就是它的 CVD， 它是 benefit 的，有这个优点，什么优点呢？哈，它可以保护心血管系统，因为它可以怎么样降血脂嘛。对心血管系统它是有保护的作用的。那至于这个对骨头的影响，好，对骨头影响呢，我们看一下呢，在这个第4栏哈，这个地方我们看到是什么 TED 呢，它可能会造成什么 bone loss， 所以容易造成骨折，好，容易造成骨折哈，这个部分哈。好，那体重的部分它会增加，我们刚刚提到是因为它会造成什么水肿，它使得水分比较容易蓄积在体内。好，所以它会有水肿的一个副作用，然后所以刚刚提到了 HF 的病人就不建议使用。好，那这个 TED 要记得，我们一般用的是帕布利塔的，哈，帕布利塔的，好，相对来讲会比较有这个临床上的意义。那另外呢，我们看到 SU 和 GON，SU 的话是少过 Urea 的类似物，我们用的是第2代的 ，GON 就是 Guanine 嘛，好 Guanine。那这个都是刺激什么 SUR， 对不对？好 SUR。那我们的 SU 的话，它是combine什么 T side 和 B side 的。那我们的 Guanine 是combine什么 B side 的，哈，接着在 B side 的，哈，这个部分，哈，那体重会增加，是因为它会增加胰岛素的释放，就会产生什么低血糖的副作用。好，所以这个表其实我们都讲过了，哈，你自己再花点时间去看，哈。那 SGLT2 我们发现它其实有可能会造成什么 bone loss。
好，造成 bone loss 的原因是因为它产生什么利尿的作用，好，所以排水就会跟着什么，把这个电解质钠、钾离子会排出去，好，那所以会影响到一些电子的平衡，影响到钙离子的再吸收，所以它影响到什么呢？骨头会造成所谓的骨折的几率可能也会比较高，好，会比较高。那它打一个问号，当然因为这个药物会比较新啊，所以其实还需要再评估，只是有可能这样的危险性，哈。好，所以这个要花点时间自己再去看哈。那其实我们这份讲义其实好像很厚，可是重点还是在什么？后面这几页哈，这是我们的主要要去记得好的地方哈。我们刚刚提到所谓的 SGLT2 的抑制剂的时候，有提到说呢，它怎么样呢？它是把我们的葡萄糖从尿液这样排出去嘛，对不对？好，它有排糖作用。在这个排糖的过程当中呢，它会降低所谓的什么呢？葡萄糖的排泄的一个阀值，所以它有所谓的什么强迫利尿的一个作用，利尿的一个效果哈。所以我们顺便就介绍一下什么利尿剂，利尿剂。那这个利尿剂的话呢，在临床上也很重要，它主要是在什么呢？在心血管系统的一些疾病的治疗。比如说用来做利尿可以排尿，所以它可以怎么样呢？可以降低水分的蓄积，所以它可以用来治疗什么呢？第一个用来治疗什么 BP 高血压，再就是它可以用来治疗什么心衰竭，好心衰竭。那另外因为它会怎么样利尿嘛，对不对？所以肾功能不好的病人，好他排尿就有问题，对不对？就比如说一些什么肾功能不全。要是还没有洗肾，好，要洗肾还没有洗肾的病人，他会有寡尿的现象，或者甚至无尿的情形。这时候你就可以使用什么利尿剂，好，利尿剂。所以原则上来讲，它的临床上的应用就是有3个：调降血压，再就是什么呢？就是治疗心衰竭，再就是什么？就是排尿，好，就是刚刚提到的在肾功能不好的病人，好，强迫排尿，哈，这是利尿剂的部分。好，那如果我们对照书上来看的话，它是第15章。好，所以我们在讲到心血管系统的部分，都一定会讲到这个利尿剂，好，一定会讲到利尿剂哈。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这个图呢，只是在跟我们提到了哈，我们的这个所谓的什么 extraction rate， 好，肾脏的排泄的速率呢，跟什么有关系？我们的肾气球的过滤，好，肾气球的过滤，还有所谓的什么分泌，好，排进到我们的肾小管里面，好，这个分泌的一个作用。那这2个呢，好，combine起来之后，再考虑什么呢？再吸收的作用。再吸收，我们刚刚提到葡萄糖再吸收嘛，对不对？那整个来讲的话呢，哈，就是所谓的 extraction rate， 好，这是我们的这个肾脏的一个排泄的一个部分，我们需要考虑的。那这个是跟什么呢？跟 PK 有关系，哈，我们在第1章的时候也有稍微提到，哈，那当然比较详细的话，我们在药品动力学那一门课还在做介绍，哈。好，那这个图很重要啊，这个图就是在讲到说我们的利尿剂的作用的位置。好，我们课本有一个这个图，哈，你看这个课本里面的这个图，那记得哈。我们看一下呢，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包什么？好，那我们的这个所谓的什么进取小管，哈，进取小管的部分，前端我们刚刚提到是跟什么有关系？跟葡萄糖的再吸收，就是它这里有所谓的 sodium glucose co-transporter， 有没有？跟葡萄糖再吸收是跟什么有关 ？SGLT2 嘛，对不对？哈，那我们看一下呢，它这个地方同时也会调节什么呢？NaHCO3 就是碳酸。好，碳酸跟碳酸的浓度的维持也有关系。好，碳酸的浓度的维持也有关系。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呢。此外呢，它会跟什么呢？跟我们的水分的再吸收有关系。好，那所以水分再吸收是不是会造成什么？钠离子的再吸收。所以这里写的65%指的是什么呢？指的是我们的水分的再吸收，在这个地方有65%，我们会在我们的肾小管这个地方哈，65%的水分会有所谓的什么再吸收的作用。接下来呢是所谓的那个进取小管的执行支嘛，对不对？好，执行支来的是亨利氏环，好，那这是上行支，亨利氏环的上行支。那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地方呢，好，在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呢，它会形什么呢？钠离子、钾离子、氯离子的再吸收。好，那我们看到这个 sodium 和 potassium 进来的时候，顺便把2个氯离子带进来，好，带进来。那此外呢，它会形什么呢？钙离子和镁离子的再吸收。钙镁的再吸收，好，钙离子和镁离子再吸收，在我们的亨利氏环的上行支这个地方。那我们要继续走，在这个地方，我们看到这里有个这个第4哈 NaCl 这里有没有？它告诉我们呢，我们的这里这亨利氏环上行支这里哈，在这个地方，它会形什么？水分的再吸收，所占的比例是大约多少？15到25%。可是在这个4这个位置的话呢，是指4到8%。4这个位置的话是什么？是 DCT， 叫做所谓的什么？叫做所谓的这个所谓的原取小管，
好，允许小管，好，允许小管。所以你可以发现呢，在水分的再吸收部分，我们的这个允许小管这里只剩多少？4.4到8%。那再来往下走是什么？集尿管。好，那你会发现呢，在进行水分的再吸收更少，只有2到5%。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后段这里呢，其实在我们的 DCT 到我们的这个集尿管这个地方，对水分来讲，大部分都是行什么？在这个浓缩好的作用。在吸收的部分主要是在什么前段来进行的？好，前段进行的哈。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哈。